请收看《维新世界》，来到我家看风水。天山天池，天上水，瑶池金木丹桃会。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来到我家看风水，我是八德道场云平法师。今天非常高兴邀请到我们的王志煌贤士跟大家分享。大家好，阿弥陀佛，我是八德道场十六届学员，我叫王志煌。今天很高兴能跟大家来分享日常生活中一些风水对于我们住家的影响，谢谢。对，我听说你这个今天要来分享的都是你自己本身的体验，好，那么如何体验到的？那是什么样的情况？那请大家呢，请你呢来跟大家来分享这样子。我这边我先讲一个案例，就是有关于探头星对于我们住家环境的影响。我记得当初进中门的时候，这个因缘现在想起来也蛮殊胜的。当初是因为师父到八德来做风水学阳宅讲座，那有那个机缘，有一位师兄问我有没有兴趣，那时候想也好去听听看，那就是因为这个殊胜的因缘来跟师父结下了这个缘。好，然后在八德五班开课的时候，我没有及时去上课，那 后来在两个礼拜之后才去上课，然后从1997年7月19号一直到现在，也十几年了。那我今天要来分享的这个有关探头星对我们住家环境的影响，当初入中门没有多久，对于有关风水上面的一些影响我们还不是很了解，到底是什么原因我们还不是很清楚，经过了印证以后我们才了解到，原来风水对于环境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我记得1998年己丑年，我又刚好是属牛的嘛，他己丑年刚好是坐太岁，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我之后我也没有去探讨了，只是说为什么会产生在自己的身上。我相信这个应该是老祖他很慈悲，将这个风水的正道然后应验在我的身上，这个让我们很深刻的去了解到说风水的影响到底在什么地方，什么样的外环境或者内环境如果不如法的话会产生什么样的感应。那像这个事件呢之后，我牢牢地记在心里，探头星对于我们的环境的影响。因为那时候当社区的主委，他常常有一些大小事情都要我来处理，结果有一天保全跟我说，主委，我们的那个电力都不大对，公共设施的那个电有时候会一明一暗的。我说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是白天嘛，只有地下室有开灯啊，其他地方因为白天没有开灯啊，我就到地下室去看，就灯一闪一闪的，奇怪为什么会这样。后来才发现社区的发电机电缆线被剪掉了，后来有请那个台电的人员来查看，才发现说我们的电缆线
被减掉了将近100米，啊，造成的电力的失常。啊，为什么会这样呢？那时候也不是很清楚。啊，既然事情发生了，啊，就是到管区警察局那边去备案。他备案以后，我想说，这个就是社区遭小偷嘛，拿电缆线被小偷剪掉了。当初只知道说，因为社区遭小偷，电缆线被剪掉，还不晓得说为什么原因。然后再经过大概两三个月，哎，奇怪，是发生在我自己的身上。我当时我也是很，后来也是很怀疑，为什么这件事情会发生在我的身上，而不是其他社区的其他人呢？就是我的车子被人家车窗打破了，那车上有一些零钱被拿走了。我想说，他是小偷，什么时候来也不晓得啊。因为是晚上，我们社区当初是只有24小时，12小时的保全，从早上7点，然后到下午7点，那其他时间只靠那个门禁管制，啊，小偷什么时候来也不清楚，啊，只好自认倒霉啦。后来自己车窗修理好了，可是没有多久了，为什么这么奇怪呢？小偷在一个月后又来，一样是打破我的车窗，里面因为已经没有，我当初已经知道了，有一次经验了，所以我车上也没有摆零钱了，可是车窗就是被打破啊。他为什么两次都是打破我的车窗呢？后来呢，因为我们有学过风水，我们要去找原因嘛，后来才发现，我们车库的大门看出去，一抬头一看，大概差不多30米的地方，因为我们车库前面是一条小路，再过去是一个小公园，那小公园那边，盖了一栋的那个社区，就在我们社区望出去，抬头一看，有那个水塔，那个不锈钢的那个铁桶的水塔，一看，一个大的，两个小的，那都差不多，眼睛看得到的部分大概2/3到1/3这样。因为我学过风水，那时候刚进门不是很了解，后来了解说，原来这个是探头星，很奇怪，就是那么奇妙，一个大的，两个小的。后来回想起来，社区当初电缆线被剪掉，那个是一件大事情，有在管区那边报案。那接下来的两个月，连续两次都发生在我的身上，我的车窗被打破，然后被拿了一些零钱，这就是因为探头星，然后对我们住家环境的影响。探头星就是贼星嘛。后来我再深入的去想，既然进入中门，我们对于风水的了解，有时候只是说哦知道，他没有亲身经验，学了以后，有时候不一定有记在心里啊。啊，老祖很慈悲，他将这件事情应用在我身上，所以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记。哎，所以这个就是哦探头星对我们住家的影响。后来我们有学到说探头星我们要如何破解，那有问老师，老师是说用平安镜可以化掉探头星对于我们住家环境的影响。那我回到道场，跟老祖请的平安镜拿回去，他可是就是因为时间上一忙，他没有说很及时的将这件事情去完成，他也非常的巧合，对面的空地后来
房子大楼又盖起来了，把那个探头星完全都遮掉了啊。我想应该就是这样，后来就没有再发生其他的事情。这个是我对于探头星对于社区环境的影响一个很深刻的体悟。所以这个讲到这个探头星，我说有时候在同样一个社区里面，那么你今天是因为你是主委，所以它会呼应在你的身上，好，那所以会让你去这个解决这件事情。那学的法探头星，我们在这个上面呢，门框的上面，那么安一个平安镜，能够画煞，好，这个是保护自己不伤害别人的一个妙法。那么讲到这个探头星，我就想到我过去有一次啊，我也是住在一个社区，好，那这个社区里面，那时候我还不是当这个会长，好，那后来我是当会长。那有一天呢、啊，就接到一个电话，哦，你是可以帮我们看风水的、哦，我慕名而来。我听到这个慕名而来，我就很开心啊，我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名？好，那我就他说，我说你有什么问题呀、啊？你说，当我家有事情，能不能请你来帮我看？哦，我就很十万火急的，那时候人在台北，那么就包了计程车，坐到这个火车站，火车站呢，那么再坐火车就回到中立，那中立了以后呢，又再坐计程车就回到家，嘿，因为他跟我报的地址就很好玩，我家是14号，他跟我报的号码是8号。那就是我邻居啊，我邻居竟然不知道我就是住在他邻居。好，那我就这个到的时候我就跟他按门铃，好，那他就跟我开门了。那一上去看到两个小朋友如惊弓之鸟，就躲在妈妈后面。我说发生什么事情了？以后你看我这里会发生什么事？那我不经意的抬头一看，就看到这个当然是4楼嘛，看出去就前面一个水塔，后面再一个水塔，两个水塔就重叠。那前面的水塔看起来就矮，就比较大，比较矮，后面的水塔就比较高。我说啊，你是丢叉头哟，因为我第一眼看到就是贼星嘛，探头星。那么前面我说你是丢叉头哟，有两个来哦，一个矮矮胖胖的，一个高高瘦瘦的，他就瞪大了眼睛看着我，你怎么知道？我说我看到了啊，好，我说没关系啦，这个小偷他也没有伤害到你哦，只是吓到你而已。那么你这个孩子哦，你就到14号那边，他那里有蒲蓉，哇操，好，那你回来，这个我就拿了3张平安符给他，好，我讲你这平安符去给烧嘞，好，那这个蒲蓉哇操呢，你给黑嘞，啊，给行行一嘞，把这个蒲蓉哇操行好，给冲嘞这个平安符来底，给囡仔洗洗嘞，好。你的公，可是我14号，我又不认识他。我说你去踩，他会让你踩，你没有关系。我听到慕名而来，我就很开心。那我们住在一楼，我是住在一楼，一楼看出去看不到那个探头星，但是他4楼看上去就可以看到探头星。那我就想到了，在我们的这个4楼的地方，哦，他每次他们家呢，我同一栋的4楼，他们家经常就是。这个鞋子不见啊，什么这个放在外面门口的东西不见啊，为什么？因为我一楼看不到探头星，所以我都很平安，我的鞋子都摆在门口啊，都没事。4楼的鞋子排在门口都被偷走了，哦，所以探头星有其形就必有其灵，有其灵就必有其应，你看得到那伤得到，看不到就伤不到，哦，所以说探头星。哦，那后来我就告诉他，你把他安一个平安镜啦，以后就平安了。哦，那后来他就真的到我住家呢，那么去捡蒲蓉麻草。哦，啊，蒲蓉麻草嘎嘎嘞，有一天去拄到我，啊，老师，你住在这里哦？我说对啊，我就是你邻居啊。哦，那这个姻缘就是这样结下来。所以探头星还有很多很多，哦，讲不完，讲不完，真的很多。哦，那我们就是借由我们王师兄他的案例，那么引发到这个探头星，我来举了一个这个例子呢，来跟大家这个分享这样子哈、哦。
好，阿弥陀佛。住家如果说不如法会造成我们住在这间房子的人或者说其他一些事物上会不平安。那以我自己亲身的经历，因为我现在住的房子当初会买这间店面，那个是还没入中门之前就已经买了。那当初会买这间店面是一个机缘啊，我当初是住在现在这间的隔壁目前住的这间就是14号，当初是住在隔壁12号。他就是有一天我看到外面好像中介有贴那个广告出来，说在这附近有房子要法拍，我按照那个电话打去问，后来才知道说，原来是我隔壁这间14号要法拍。那我也有亲身到当初14号的前屋主，有去拜访他，说，听讲你这有要法拍哟。当然啦，前屋主他也是不很高兴啊。房子会被法拍，一定有很多的因素嘛。他只是说我在隔壁知道了这件事情，有去拜访我现在住的这房子之前的屋主，然后跟他打听一下顺便了解一下这间房子的格局跟一些屋况。那后来我想说，他这间如果买下来的话，刚好就在我的隔壁，我如果要搬的话也比较方便。可是买房子，你要一间房子法拍，你要去标，这不是说简简单单就可以完成的事情。我当初还没进中门，可是我有认识一些老师，因为我本身是从事客运的行业，有很多的老师他们都有在刻那个开运硬件，老师他们对于开运硬件如何布局怎样刻他们很了解，可是他们不懂得怎样刻印章，所以常常都会叫我代工帮他们刻印章。那就是因为有这个因缘，那我去请示我附近一个老师，说，我现在有一间房子要法拍，就在我现在租的房子的隔壁，是不是有这个机缘可以把这间房子买下来？那我就是请这老师帮我卜个卦，就卦象。当初还没进中门，卜卦什么这个我都不懂啊。那老师帮我卜了以后，跟我讲了很多啦。你这个房子问题蛮多的可能有很多事情不是很好解决啦。可是有一点啦，我跟你保证，这间房子你如果说能标到，可以买到的话，保证你赚钱。我听到这句话。既然可以赚钱，好，那我就决定了，去请中介，然后帮我忙来标这间房子，那后来也是经过了很多不是很开心的事情，只是可以把这间房子标下来。这间店面总共有7楼，地上7楼，地下1楼，地下4是停车场。那我的店面刚刚好就是在地下室车库的车道转弯的地方，因为我们有学到风水，知道说地下室我们住家底下如果是车道，对于我们的财运不会是很好。就像我们有时候买房子，房子后面要增建，
有的蒸件当作厨房来用，它刚刚好后面有排水锅，啊，你的瓦斯炉又刚好在那个排水锅的上面，这样就会造成柴来柴去，好，我的办公室办公桌好刚好就在车道的正上方，这个对于财运会有不好的影响。啊，没有错，我现在这间房子我这样已经住了20年了，这20年来呢钱有赚到，可是没有多久就是会亏点钱，没有多久就是要损失一些，不管是说因为不小心被骗，好，或者说因为客户那边有困难，货款收不回来。最严重的一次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有时候有在投资股票，啊，那时候不知道什么原因，有去参加分析师哦，投顾老师参加会员，参加了以后，不但没有赚到钱，反而损失更大。所以我们老老实实的做事，好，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好，那这个底下是车道，财不稳嘛，财不聚，所以这个我们这个一定要很小心。好，那你的财位，你的这个办公桌的位置，那么你最好如果有楼上，你就摆到楼上去。我经常讲，店家是一个生财的地方，你的住家才是一个你存钱的地方。只要你这个房子存钱的地方，这个安置的妥当，藏风聚气，那相信你的钱以后都能够留得住。好，好啦，今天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王志煌王贤士来跟我们分享他的自家风水的案例。好，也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来到我家看风水，祝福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